从前对妈妈说谎，翻山越岭只为能与你拥抱一场幻想，一场红妆。胡祖威过去在全明星运动会中表现亮眼，因甜美阳光的形象被封为颜值状元，受到许多观众关注。再见安达，比赛结束，那红队呢是以11-1提前在四局结束打败了蓝队。大来宾义正帮我们宣布 MVP 得奖的是胡祖威。胡祖威近日于社群上发布一段翻唱影片，首次挑战翻唱的他坦言，这比之前上节目或是主持还令人紧张。三言两语我就投降，后来我身边有他，身后有家，但我只想问你一句，你爱过吗？从前对妈妈说谎，翻山越岭只为能与你拥抱一场幻想，一场红妆。后来你去了理想，我嫁给了虎队门当，爱与不爱又何妨？从前说无惧伤害，用999张车票环游你的未来，只要你在。后来你把我归还人海，哭着说着我的未来，下辈子再。影片发布后吸引许多粉丝回响，全明星好友徐谋俊也留言，是要转当歌手吗？王子邱胜翊更留言，美甲很用心哦，让胡祖威笑回，就你最会注意特别的地方。